那刚才我们看了这种属于比较豪华类型的物业，那其实我想大多数观众朋友们可能还是。没有达到那种经济实力，我们还是选择一下比较就是亲民化的，有没有这方面的介绍呢？有啊，就在这附近呢，就有一栋condo，那它是也是在 Spadina 跟 Bremen 这个交叉口，它是比较靠近在多伦多巨蛋旁边。那很多人都喜欢看像球赛啊什么的，对，然后想要住比这个地方近一点的地方，那像这栋房子我就可以跟你们介绍一下。对，那这个就离巨蛋呢，差不多走路只要差不多1-2分钟这样子，那很近。然后离这个看篮球的地方也非常的近，也差不多10分钟这样子，所以很多年轻一点的都比较喜欢住在这边。对，我觉得年轻人是对于生活平时社区还有设施是要求最高的一个群体。没错没错，那尤其这个房子除了这以外呢，也是比较靠近金融中心的地方。像这栋房子其实有很多像年轻一点的，像律师啊，然后就是在做白领这种在这里面住的。那这个特点呢，就是说它的管理非常的好。它这个房子其实有差不多7年多左右了，但是它里面呢下面的地方其实都看起来非常的高雅，然后也保持得非常的干净这样子。那么这个房子内部结构上面有没有什么比较特殊的呢？它的内部结构呢，其实就是说。它只有就是住在这里面的人可以进去它这个房子里面，就是说你需要住在这个楼层里头，你才能进去到这个楼层里面这样子，就等于说你住在19楼，你只能用你的钥匙进去19楼。那每一个进去的门的地方还有再多一扇门，就是那很安全，就是非常安全。就是很多律师都喜欢住在这种地方，就是说怕有人来找他麻烦啊这样子的，有的没的。对，那它管理费相当来讲也是还可以，差不多400块钱左右，450块钱左右。其实对一个1+1差不多670多 square feet 的来讲，其实算是相当划算，还可以。而且所有的冷暖气啊、水电啊，都是包括在里面的这样子。那我们大概做一下里面的介绍，因为这个房东呢才最近把里面的都做过装修，他把所有的。因为他这个房子也差不多7年了嘛，所以以前都是用地毯，所以他现在把它换成就是木地板，让它看起来比较高雅一点。而且现在很多房子都就比较喜欢用木地板，也不喜欢用地毯这样子，因为地毯清起来比较麻烦一点嘛。对。然后厨房呢，它用的家具比较。不是没有那么现代一点，但是其实很中性化的这种白色这样子，看起来也不容易脏，比较淡雅的那种。然后它全部的墙呢，全部都重漆过了，其实他们也花了蛮多钱下来的这样子。那你看它的景观呢，其实就可以看到一点湖。然后也可以看到 Sky Dome， 很难得，对我觉得对，你看很多人就想住在市中心，就是想看到这个 CN Tower， 想看到这个巨蛋这样子。它巨蛋跟 CN Tower 都这个非常的清楚，对，也很重要。而且有人在打棒球的时候，你也可以跟人家一起融入在这个没错，这种社区的感觉，社区的感觉非常的好，这样子。对。那这个房子以它的地点来说呢，其实它的价钱还是挺划算的。它价钱其实挺划算，也是跟刚刚那个地区差不多的地方，但是也就是可以很容易的就走到湖边那边去散步啊，像对年轻人、对中年的一点的年纪的人都蛮会喜欢的一个地方，这样子。对。所以我觉得还是算是超值的一处，因为地点好，其实这个房子就好了一半，对不对？今天超值的才会拿出来这边做一下介绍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刚刚介绍这么多正屋啊，介绍了一个正屋，介绍了一个 condo， 那接下来我想讲一下这个豪宅。它这个豪宅呢，将近130万，那这个价钱呢是非常的可观的。那其实你花的钱有花在它有意义的上面，像它的地点呢就是非常的好，那就是在样跟 Sharp 附近。那大家都知道，最近北约克涨得非常的凶，那尤其是这种豪宅都涨得都是非常的好，这样子。而且北约克好像是我们中国人经常会选择购买房子的一个地区。对啊，其实像我很多客人都是刚移民的，都会选择就跟我问说，其实我很想住在北约克，那就是大家都很聚集在这边，就是刚来的移民都很喜欢，尤其是它的
就是它的学区非常的好，而且就是非常就是新移民非常介意的这个一个话题。对，尤其是家庭有孩子的那种家庭，学区是非常重要的。对，像这个房子，我想介绍的就是说，除了就是年轻人以外呢，当然也是要介绍一些家庭适用的这种房子。那这个学区非常的好，我等一下会慢慢介绍一下这样子。对，那它的讲一下它的设计好了，它这个是差不多3、4年新左右，那是对，它是重新打掉、重新建起来的，所以都非常的新。现在也很流行这种翻新再盖的房子，对吧？对啊，像因为说很多人都喜欢新的，像你也应该是蛮喜欢新的房子吧？每个人都喜欢新的房子。那因为现在。就是说现在很流行，就是把房子打掉，那这样子对重新装修以后，这样子除了说好看以外，有人会买以外，而且就是说对投资的人来讲，就是也是一个不错的回报这样子。我们看到它里面的装修呢，也应该是就是完全都是重新做过了，对吧？对，他们都是采高档的这种比较欧式的欧式的设计这样子。那像有一些它的。一进来的地方，它都是用那种瓷砖，高级的瓷砖，就是非常的高雅。然后尤其它的厨房，你看它的厨房呢，都是用那种marble， 就是用那个大理石这样子，这样子也不容易坏。虽然它花了很多钱，但是其实都是值这个钱的。对，豪宅就要有配套的相应的家具嘛。对，而且它这个大小非常的大，像有3000多尺这样子，而且说像一个。家庭住进去也会蛮舒畅的这样子，而且像 House 最注重的就是它的地下室，它地下室其实花了很多钱，像它全部铺了木地板，然后全部装修的非常好，像有一些房子我常常去看一些房子，哇，它的地下室真的是非常的难看，对，就是让人家就没有这种想买的感觉了。对，有些只是装修上面，地下室就是让它就是像地库一样保存在那里。对啊，就是有些人都完全不装修，但是有些人要装修的非常好，这样子，对。然后呢，就是说，对，还有一个特点就是说，它里面呢就全部的喇叭系统都是连在一起的，就是说你在一处放音乐，但是里面都可以享受到它的音乐。对，上次我进去看过一下，哇，我真的觉得说，感觉住在一个那种皇宫一样，这样子，听音乐都听得非常开心，这样子。对，所以贵也是有贵的道理，贵也是有贵的道理，而且它有4个车。就是可以停4个车位，像这样子的房子也不错。没错，这个比较适合整个一家，然后有小孩有老人，然后学区又非常好。那它就是总共有3个学区，第一个小学是。Carmen Private School 是1年到5年级，这个是一个 private school， 就是一个私立小学，所以这个学区是非常的好。然后中学是 Willowdale Middle School， 是6年到8年，这也是相当非常的好的学校。然后一个高中是 Northview Heights， 那这个高中也是非常的不错。等于说，如果在这个附近住呢，其实从小学到高中就可以一下子都读完了，不用担心了。对，就是你买了这个花了130多万，但是其实你就可以在那边住了出了10几年这样子。对，没错，我觉得对于我们中国人来说是非常值得的。